海南画眉是海南特有的珍稀鸟类，也是国家2级重点保护野生动物。近日，总台记者在海南热带雨林国家公园五指山片区拍摄到了海南画眉幼鸟离巢后的珍贵画面。画面中，一只羽翼出风的幼鸟站在一根藤蔓上，它时而梳理羽毛，时而闭目小憩，等待着亲鸟带回食物。不久，亲鸟觅食归来，幼鸟迫不及待地张开嘴，亲鸟将捕捉到的昆虫喂入幼鸟的口中。同时，在不远处，另外一只海南画眉的幼鸟站在一段腐木上，它不时地伸展着稚嫩的翅膀和腿脚，仿佛在为即将到来的展翅飞翔做积极准备。一只亲鸟衔虫返回，尝试喂食，看上去似乎动作略显生疏，多次尝试才将食物送到了幼鸟的口中。海南画眉是海南特有的珍稀鸟类，也是国家2级保护野生动物。